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一休聊车。今天店里来了一辆老款的大众捷达，这是09年的车，但是整个车的车况还是保持的比较好。前段时间给它换了一个发电机和一个水箱，但是发动机质量还是很不错，一直没有大修。这辆车是跑了17万多公里。今天他让我把它的仪表给拆下来，是因为里面有进水的现象，里面比较脏，要让我给它打开，把里面清洗一下，因为在外面是擦不掉的，车主比较爱干净。这辆车是当时车主让我帮他淘的二手车，这个车主是做建筑工地的，所以说经常要跑一些比较复杂的路况，对老捷达也是情有独钟，特别喜欢这款车的驾驶性能。这几天车主说踩刹车的时候有异响，给它拆下来以后发现它已经开始损伤它的刹车盘，刹车片也已经磨损严重，需要及时的更换了。新的刹车片也已经拿回来了，一会儿就给它更换上。但是刚才检查的时候，我发现它的这个刹车软管已经开裂了。为了它的安全着想，我还是建议他把刹车软管也同时更换掉。这里等一下配件。今天更换了好几辆车的刹车片，发现有许多车主还是开车比较大意。这里还是提醒车主朋友们，如果发现自己的刹车有异响，一定要及时的去检查维修。像这种刹车片已经磨损特别严重的，如果不去更换，长时间继续踩刹车制动，就会使刹车油温度升高，导致刹车踩不动的故障，严重威胁到我们的行车安全。感谢大家对一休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